银行家。哎，有那个，有那个什么，有那个。哎，这是那个我们老头的秘书啊，中国女排领队张一佩写的。张一佩写的，对，哎，张一佩字儿可以啊。我可以，你看他最后落款啊。你哎，你们能不能照着我？这床 king size， 张一佩，这是中国女排的张一佩，张一佩给国家体委主任李梦华写的。就这份儿，别拿，别拿，不是你，不随便拿，你说你要什么纸，我给你什么纸，行不行？哎，对，哎。那成龙也是挥毫的，您知道吗？对对对，哎，他们俩互挥得了。哎呀，就他那么写字也行。是啊，我说刚他拿的那字，到时候咱们照张相啊，在这儿。这不行，不行，太小了。不是，哎，行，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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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，那画嘛，还要画大嘛，还提字。对，不小心撕一下，四成纸，行吗？对，这文化人不在乎大小。不行，不行，有块八张这样的。对，这巴掌大，要我这种就呲派，一呲赶紧给他，就是。你说要什么笔？需要什么笔？西苑雅集，行吗？我操！这是我做的。哎呦我操！哎呦，这是你做的？哎呦我的天哪！这都是为人的。我踏的，踏的。啊，你踏的。正好我们西苑雅集嘛，今天在这儿吧，大家可以签字。那我在这儿。绿的，绿的，绿的，好吧？这相当漂亮，这个跟的非常漂亮。但是底下写的马方，不好用，是我爱人的方啊，方，他姓马，嫂子叫马方。原先叫芳芳，叫芳芳，文化大革命对，这是嫂子芳芳，原来是北京军区医院的党委委员，党委委员啊，就是万岁军长曾经，哎，这是李成儒，著名演员，属马的，马芳姐姐跟属马的李成儒，现在是大画家。田画家田伟民立刻给他们画马，哎呦，您这一马立刻画，立刻画，哎，画了一匹公马，一匹母马。看出来，嘿，这公马母马再看不出来。嘿，怎么又第三匹马？这第三匹长劈腿的马是我。马崽呗。看，这是太好了。您看这功力可以吧？他要他转匆匆忙忙的。那个田画家最擅长的是雕塑，就是铜的铸铜的大马。待会儿上去看看去。上去看看去，他给马迪雕了一个。只能是来，你来写字。叫耍吧。嘿，你来提字。值钱了。你来提字。对，嗨，你来提字。提个字啊。你提吧。你提，你提。你画的，你吧，数个名就行。你画的，你提。您没带印吧？没有。啊。哎，写边上去了吧？你瞧人这字儿，嗯。不是写边上去了，没写纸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是是。在纸上。他把正地儿留给您的。太棒了。你随便写几个。行。你写几个字。不是，那你为什么不带章呢？没想到画画。哎呀，太遗憾了，太遗憾了。来，你写字吗？赶快，不写了，不写了啊！不写了，这儿。你想要什么样的马？什么那奔腾那怎么？奔腾这挺干净啊，这挺干净的，挺好。啊，他画马画的非常好，挺好的。你看我们这个，我们这圈儿，刺派对，刺派全是哥们儿。嗯，不是，那田老师你没，田老师你不写上，你把这个刺派不用不用，那个。刺派的特点就是简单明了，嗯，
干净，就不让你带。啊，对对，是啊。那个就是你要写抬头，比如说写抬头就，比如成如兄，成如兄会存指证，原来都不许走向市场了。可人家原来给人家画呢，都希望万一有个应急之用，所以能拿出去卖。哦哦，有些人呢就为了怕人家卖，故意给写上，故意写上。但是现在呢，由于假的太多，往往这个写上抬头的呢，倒被人当做一种真的辨真假的一种论据。说你看人家这是真的，曾经给谁谁谁写过抬头啊，现在也在市场流通，但实际上是不合规矩的。哦，哎呀，不是，那他多快啊，你看他几秒钟完了这画，那拿不走呢，现在也拿不走啊。他没有印，没障碍，没问题不是，现在拿得走，能卷着拿走，没能咋呢，是吧？因为这样大队干，你没问题，你们给人非常一直在说，不是你干嘛那么着急啊？我不是下边还有我那司机，我让他待时间太长了。哦，没事儿，不是他让人家等俩分钟走了，哦，就不合适了。啊，是我家里的司机，但是因为他昨天刚从成都搬回来，今儿我让他给我开车，这样就行了。他等于还没缓过来呢。啊，那下回我说拿着你那寿司，我还没这儿。咱们记下，你哪天你跟哪天去哪天去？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就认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我有定位了，我有定位。不是你们留电话了吗？没有。一会儿我这儿有，我这儿都有。我现在加个微信吧，现在加微信，对对，现在就微信最方便。对，微信，对，这微信也不安全啊。啊，我扫你。没，我跟党委委员还不安全。对对对，党委委员一般都安全。这哎，这怎么弄啊？警惕性高，最怕警惕性高，不像他们澎湃，澎湃无所顾忌，有后台。澎湃那都是好嘞。好了。哎呦，芳芳就是我。哎，您一走我一家。好嘞，就行了。好，大哥，那我先回去了啊。哎呦，好嘞，好嘞。哪天咱们再去？樱桃园主，樱桃园主，对。鞋庄，对。哎，我们这是德云庄，五百颗樱桃。五百颗樱桃。对。对，他妈成如星，五百颗樱桃，我他妈吃了5年了，我还老说让我吃他们家炸酱面。